收看全球现场，漫游天下，我是李小茹。这星期我们来看的话题是，每年的六月中旬到八月是法国普罗旺斯薰衣草的花期，一大片的紫色花海成为网美打卡的热门地标。而在当地，人们的生活已经和薰衣草脱离不了了，不管是吃的、喝的、用的，都能够发现薰衣草的踪迹，已经发展成地方的特色产业。微风吹过，一片片紫色浪花随风摇摆，一望无际的薰衣草田间还能看见蝴蝶蜜蜂在花间飞舞的身影。每年的六月中旬到八月是法国普罗旺斯的薰衣草花期，古城的空气中弥漫着一股淡雅的香气。Is it fresh?You bet. 拥有蓝金美名的薰衣草在普罗旺斯已经发展成地方特色产业，而且代代相传。因为薰衣草可以变化成各种风格的产品，干燥后可用于烹饪，甚至可以制作成肥皂、蜡烛或是其他手工艺品。其中最热销的就是薰衣草精油。For my customers, a small bottle for cuts, insect bites, twisted ankles. It has so many properties. We call it the walker's pharmacy.阳光明媚的普罗旺斯因为气候干燥，加上土质多为石质土，不利于种植农作物，但却是薰衣草适合的生长环境。通常在六月底，当花的色泽转变成鲜艳的紫色，就是花农采收的最佳时机。It's a very old method, and we're the last to still use it. It works harder and more tiring.收割机开过之处，薰衣草自动被捆绑成束，工人走入田中去翻动花束，薰衣草经过阳光曝晒两天，除去多余的水分，接着才能送去工厂萃取精油。不过这传统的采收方式需耗费大量人力，因此也有花农研发出专门的采收机。 I worked with the constructor to design this four-row prototype, which is the biggest lavender harvester in the world.改良过后的机器让采收过程变得更有效率，同时机器也会将薰衣草切成细小的片段以利后续处理，而卡车可以直接将柜体再运到工厂，让蒸汽从底部加热进行蒸馏，最后一道手续则是油水分离。平均150公斤到200公斤的薰衣草只能萃取出1公斤的精油。相机快门按不停，只为了捕捉这紫色的花海。普罗旺斯的薰衣草之路吸引来自世界各地的旅客，也带动周边城镇观光。随着法国宣布解封，当地业者期盼在今年暑假旅游旺季人潮能够再度回流。公视新闻王本编译。法国中部罗亚尔河谷的博瓦勒野生动物园是欧洲最大的野生动物园之一。创办人迪罗尔女士最初因为爱鸟而兴建鸟园，40年来逐渐发展成35000只动物，涵盖各种海洋生物与猛兽的野生王国，而且还致力发展保育，努力要维护地球的生物多样性。法国的博瓦勒野生动物园坐落在罗亚尔河谷，占地40英亩，是35000多只动物的家。宏伟的玻璃帷幕建筑跟整个园区被许多旅游指南列入世界最佳动物园名单，也是最受法国人喜爱的野生动物园，每年吸引上百万游客。600个员工每天细心照顾动物，其中最忙的一个就是兽医穆罗。How's he doing?He stopped singing. He usually sings every morning, but he seems a bit weak. 15岁的大嘴鸟状况不对，穆罗立刻把它带回诊间，麻醉之后细细检查，照 X 光，照内视镜，所幸发现只是寄生虫问题，用抗生素就可以解决。诊间里各种医疗设备一应俱全，穆罗一年要在这里诊治600只动物。博瓦勒野生动物园是由爱鸟成痴的迪罗尔女士创办。她年轻时得到了一对白喉文鸟，从此跟鸟类结下不解之缘。70年代在自己巴黎的寓所内就养了好几百只的鸟，跟孩子与家人生活在一起。I found myself with 300 birds in Paris. I had a large apartment, but still I needed to make a decision: Paris or the country.最后他决定搬到乡下，带着心爱的鸟群落脚卢雅卡谢省的圣艾尼昂。1980年代把2000只飞禽的鸟园对外开放，从此规模一路扩大，也开始收纳其他生物，还设置了一座先进的孵育中心，每年春天孵化上百只濒危鸟类的雏鸟。We feed them with a syringe. We start by stimulating their beak, just like their parents would.
雏鸟长大后会回归园内自己同类的族群，或者送到欧洲保育计划内的其他动物园。鸟类是博瓦勒动物园的起点，如今的明星动物则是猫熊原子跟欢欢。他们2012年从中国四川来到这里，2017年人工受孕生下小宝宝圆梦。圆梦长大了，再过不久将送回中国，而园方也期盼这对猫熊父母再传好消息。欢欢趴着午睡，对游客卖萌的同时，兽医帮原子做例行检查，拿出香甜的苹果片喂食，就能让他忘了反抗，乖乖接受抽血，模样十分可爱。博瓦勒虽然是私人动物园，但规模在法国首屈一指，还致力于保育工作。繁衍大猩猩跟无尾熊的技术都领先全球。他的猫熊馆不仅是为了造福游客，更是一项为期十年的富裕、保护与合作研究计划。园方持续努力，要让这里成为欧洲保护生物多样性的指标之一。公日新闻是汇总编译。非洲巨鼠马嘎瓦在慈善机构的训练之下成为了扫雷英雄，六年来在柬埔寨成功侦测了71枚的地雷和38颗的未爆弹，去年还获颁金牌肯定，如今他即将要光荣退休了，要安享天年。老鼠脖子挂着金牌，灵敏的鼻子不断嗅闻，它不是料理鼠王，却是柬埔寨的扫雷英雄。这只非洲巨鼠叫做马嘎瓦，从小就被慈善机构 APOPO 训练执行英雄任务，六年在柬埔寨的扫雷生涯中成功侦测71枚地雷与38颗未爆弹，可说是战绩辉煌，救人无数。饲养员马伦满意的表示，马嘎瓦的表现无人能敌，非常骄傲能与他一同工作。去年他更获颁英国动物慈善组织 PDSA 金牌奖章，肯定他尽责救命。BBC 报道 ，APOPO 近日引进了一批年轻的扫雷鼠，加上马嘎瓦已经没有以前那么敏捷，于是决定让他光荣退休，终于可以享清福啦。根据 PDSA， 柬埔寨有超过40000人因为误触地雷必须截肢，是世界上比例最高的国家之一。专家估计，境内还有最多600万颗的地雷存在。公视新闻林少儒编译。当灾难发生的时候，要救援遇难者或是受困的动物，经常会受限于天候的因素。现在美国跟西班牙分别将无人机应用在救援上面。西班牙海滩使用了一款救援无人机，它能够定位并且率先抵达遇难者的身边，投掷救生圈，支撑遇难者到救生员前来为止。无人机缓缓升空，一旁身穿黄色上衣的救生员拿着装备，跟着无人机一起冲向海中。这是西班牙米哈斯的卡拉海滩最近开始使用的救援无人机。Aparte lo que estáis viendo que puede lanzar salvavidas, lleva dos salvavidas que están cautivos, que pueden soltarse. Además transporta desfibrilador a cualquier punto de la playa donde lo pueda estar demandando cualquier víctima o cualquier otro socorrista que no lo tenga cerca. 业者表示，当碰上了恶劣海况时，只依靠人力救援会很复杂，救援无人机能够定位遇到麻烦的人，飞行到遇难者的身边，丢下遇水就能够自动充气的救生圈或是救生衣，协助遇难者等待救援，也方便前往救助的人将遇难者拖上救生船。En corrientes de retorno, cuando el usuario, la víctima está lejos y hay una rompiente muy grande en la orilla, la moto de agua, lo que es la Mike nuestra, no puede salir al instante. Tiene que esperar la secuencia de olas y el momento para poder garantizar con suma seguridad su entrada al agua y la del socorrista. Entonces se tardaría un poquito más de tiempo de esta manera.这款救援无人机重达8公斤，依靠感应器避开任何的障碍物，最远能够飞行到距离海岸的8公里远，并且持续飞行45分钟。透过机上装设的喇叭，能够跟遇难者交谈，稳定心情；还有搭载的相机，能够第一时间了解遇难者的身体状况，等待救援之后能够及时获得治疗。西班牙海边有救援无人机，美国加州则是让无人机配备红外线感应器，专门在灾区营救动物。So what I do is I fly infrared drones primarily at night over disaster areas after a hurricane or a fire hits, and I look for people's pets, whether it be cats or dogs, and I also look for injured wildlife.
这款无人机是原本任职电影摄影师的道格拉斯研发，不会发出太大的噪音吓跑动物，能比传统的技术更快定位到需要寻找的动物。在2020年年初，红外线无人机投入澳洲森林大火时就立下了许多功劳，营救出不少野生动物。随后道格拉斯就受到了世界自然基金会的聘用，持续进行动物救援。目前红外线无人机已经救出了数百只的动物，并且将救援的过程制作成系列纪录片，受到了许多关注。而道格拉斯也带着一只遭到遗弃被寻获的狗狗穿梭在世界各地，持续营救各种动物。工人新闻陈胜秉义。人类对于飞行器的应用即将进一步用在解决地面塞车的问题上。美国新创团队研发的空中计程车首度亮相，利用垂直起降的技术，并且靠着电池供应电力，未来渴望在空中载客。不止各国积极投入研发类似的飞行车，现在美国通用和现代汽车个别宣布要在2025年推出空中计程车服务，抢先进军空中商机。一架看似飞机与直升机的合体穿越山谷、戈壁、沙漠，甚至飞过海面上。可别以为这是科幻电影场景，这其实是由美国一间新创公司打造的空中计程车。飞行器采用垂直起降的方式，省去建制跑道的成本，还能适应不同环境条件。动力来源靠的是电池，可以达到零碳排放，堪称是空中版的特斯拉。Archer is building electric vertical takeoff and landing aircraft that will be used in and around urban environments. So these vehicles take off and land like a helicopter.But then they also fly forward on a wing, and they're all powered by these electric motors. 平均时速每小时可达240公里，最远飞行距离100公里。另外，机身上有6个大型五叶旋翼和侧边多个双叶旋翼，除了增加飞行的稳定度，也可以减少在悬停时制造的噪音。Yeah, I mean, we see a tremendous amount of traffic on the ground today. In Los Angeles, every day there's 50 million daily trips, of which over 5 million take over an hour.And what we're really trying to do here is move that traffic that's having trouble on the ground into the air. 从纽约甘乃迪机场到曼哈顿市中心，开车通常需要60到90分钟，但在未来搭乘空中计程车只要5到7分钟，这可以解决大都会城市的塞车问题。目前新创公司也已获得联合航空及其他企业的投资。We're currently in process certifying our piloted four-passenger aircraft with the FAA.And expect to be in market in 2024. And we've announced two launch cities, Los Angeles and Miami.空中交通的时代即将来临。韩国现代汽车全球营运长日前告诉路透社，他们现在正积极开发飞行车，除了载运乘客，也会纳入无人机的货运服务，也预估最快2025年在美国和韩国推出空中计程车服务。通用汽车也宣布加入这场空中竞赛，旗下豪车品牌在今年 CES 展发表概念车，除了能垂直起降，还具备自动驾驶能力。不过通用汽车副总裁表示，现阶段需要克服许多技术和法规的障碍，还有飞安问题，因此认为全美可能要等到2030年才会实现商业化。根据欧盟航空安全局数据显示，欧洲的空中移动服务市场规模到2030年将成长至42亿欧元，全球市占率达31%，预计能创造9万个工作机会。现已有6间公司宣布投入开发空中计程车，其中一间德国新创公司已经试飞成功，希望能在2024年的巴黎奥运中亮相。公司新闻王本编译。西非国家毛利塔尼亚有一座名列世界文化遗产的古城新盖提，它是中世纪时代的贸易中心，朝圣客和贸易商队在这里留下大量经典的历史古书和可兰经手抄本，存放在当地的许多图书馆。不过因为古城没落，这些珍贵的文物也因为沙漠的高温、蛀虫的危害，保存日益困难。曾经是毛利塔尼亚的文化中心，古城新盖提位在撒哈拉沙漠西部的交通要冲。过去千年，送往迎来接待无数横跨沙漠的骆驼商队，以及去麦加朝圣的人马。全盛时期，人文荟萃，繁华进步，大量游牧民族跟神学科学家留下大量的宗教与科学古书，都保存在当地民间的图书馆。This is the collection of my family, the Al Ahmad Mahmoud family, since 1699. These are scripts of Arabic poetry, and here we have some scientific texts.
sun astrology. And this here is a little pocket-sized travel book. 写在羊皮纸上的手抄本，从马穆德家族祖先手中代代相传，累积了4000多册。这一代传人赛夫认为，守护这些文化知识经典是一件骄傲的工作。Our ancestors knew that our planet was round and rotated around the sun long before Copernicus and Galileo.新盖提曾经名列伊斯兰第七圣城，后来虽然因为贸易通商路线改变而逐渐落寞，旧城区还有许多类似的图书馆，被誉为沙漠中的知识宝库，但缺乏专业的保存空间，难以对抗时间的摧残、沙漠高温以及虫害。Pas climatisé, la chaleur, il a cassé le papier. Il mettait la bassine d'eau, il y a humidité, le chaleur, par exemple, 30 maximum.位在沙漠的边缘地带，干燥焚风与经常出现的沙尘暴都是大自然的不可抗力，慢慢风化侵蚀当地土黄色的砖造建筑，留下一片斑驳沧桑，甚至把房子都掩埋，想进门还得挖开半个人高的沙堆。You have to dig out all this sand to be able to get in. This house was built in 1993, and back then there was not a grain of sand.Now you have a dune here that's about 50 centimeters high. And on the other side, it's practically at the level of the top of the house, which is more than 3 meters high. 当地人在沙漠边缘种树，但阻挡沙尘暴的效果有限。经典古书还得抢时间数位化建档才能不朽。上万册的经典整理起来旷日费时，只是脆弱的羊皮纸，就算轻微的搬动都可能损毁，说服保存者需要一些功夫。新盖提的古文明时间胶囊，持续对抗岁月与自然环境，孤军作战。公视新闻是慧中编译。科技和艺术看似两个相斥的观念，但其实两者之间也可以能够做到巧妙的结合。在捷克就有剧场将舞台剧表演透过虚拟实境 VR 的技术让观众身临其境。另外在意大利则是有研究团队试图透过 AI 人工智慧设计出一把小提琴。表演者在台上卖力演出，不过台下却不见任何观众。仔细一看，舞台正中央架设了一台360度的摄影机，捕捉演员的一举一动。原来这是捷克剧场展开的一场实验，首度结合虚拟实境 VR 技术录制舞台剧。It's kind of a very different way how to like approach the whole experience, and it's not a film, it's not a theater.It's the totally new form. 为了打造沉浸式的剧场，需要考量的面向更多。首先得打破传统舞台剧的设计，演员的走位还有互动都得做出调整。在每次录制完，导演就会利用 VR 眼镜检查所有细节。I think this performance is very close together, like everybody depends on each other. So I think the camera didn't.Put us after the thinking about other people who are on the stage with you. So I think it was good. It's a very consistent performance for me. 对演员来说，这样的表演方式是从未体验过的，而现在民众也有机会可以近距离观看表演。除了开放自取，民众也可选择宅配服务拿到 VR 眼镜，只要照着使用手册上设定，一戴上就能立刻透过 3D 立体视觉欣赏舞台剧演出。I would say this is more like more real, like even more real than a classic theater show, because in theater show you just watch the show in front of you. This is like you are actually part of it.同一个音经过不同的功法可呈现出独特的音色，乐手经过反复一次又一次的拉琴，另一边的电脑将这些资料记录下来，位在意大利的一间音乐实验室想借由科技的力量解开意大利鸣琴300年来的未解之谜。 The Messiah is one of the most important violins in the world, and we use that as a base in which to
create a parametric model. 透过 3D 扫描整个小提琴的构造，以及利用仪器去测试琴面，借此掌握提琴形状、材质与音色之间的关联。科学家与小提琴工匠合作，结合制琴经验和搜集数据，找出每把琴的独特之处，并期望在2022年初用 AI 打造一把小提琴。I feel very strongly that what we do also has to be aimed at making listeners grow along with the musicians. So how do you train your ears? How do you improve your understanding of music? How do you better enjoy it? 研究人员也强调，这项研究计划并非要利用 AI 取代工匠的技艺，而是为了整理出一套系统，去培养普罗大众理解音乐文化。因为到头来，欣赏音乐的是人类，而非电脑。公视新闻王博文编译。中国公布最新人口普查数据，显示生育率低、劳动人口老化已经逐渐失去了人口红利，成为经济发展的一大隐忧。而为了要应对，中国宣布开放夫妻生育三名子女。只不过政策一出，对于怀胎救国的生育大跃进，年轻一代显得兴趣缺缺。大多数人认为生得起，但是可能养不起。少子化问题日益严重，各国政府绞尽脑汁想对策，现在就连全球人口第一大国也不例外。根据中国公布最新全国人口普查结果显示，当地人口成长已经出现减缓趋势。2020年，我国育龄妇女总和生育率为 1.3， 已经处于较低的生育水平，这主要是受到育龄妇女数量持续减少、二孩效应逐步减弱的影响。连续四年出生率出现下降，2019年中国有1465万名新生儿，但到了去年减少18%，足足少了约265万。过去十年处在人口红利的中国，如今也面临人口转型，劳动人口下降、人口逐渐老化和出生率过低，这三大问题若持续下去，将直接冲击中国经济发展。进一步优化生育政策，实施一对夫妻可以生育三个子女政策及配套支持措施，有利于改善我国人口结构。对此，政府祭出新政策，由习近平主持的中共中央政治局在5月31号拍板通过，开放一对夫妻可以生育三个子女，中国将从全面二孩走向三孩政策。学者分析，放宽生育也象征着二胎政策的失败。The result has been pretty disappointing because in most cases in most cities, young couples when they get married, they plan for having one child.中国国家卫健委一项调查指出，在全面二孩政策之后，民众想生却不敢生有三大主因：一是经济负担重，二是婴幼儿无人照顾，第三则是女性难以取得家庭与工作之间的平衡。生小孩可能对我们来说，得有一定的经济基础吧，我才考虑生小孩。然后至于二胎的话，还得考虑自己的这个精力问题。生儿育女的花费多到难以想象，而一胎化政策留给当今独生世代的难题，还有沉重的抚养压力。一对夫妻除了生育三个子女，还得照顾双亲，等于同时得抚养四个老人、三个小孩。每个孩子都是家里面的一个宝。但是父母的身体啊，还有爷爷奶奶的身体啊，可能都是这个存在的一个问题，他们不可能帮我们一直带的，然后我们还得有工作，还得去赡养老人，还得去带孩子，我们。这个对我们来说简直是太困扰了。有女性担心开放三孩会进一步加剧职场上的性别歧视，像是工资待遇下降等问题。再加上不少人认为生育权是基本人权，生与不生的选择最终应由个人做主。但是光有生育权利是不够的，你还要保障生育权利，你这个要提个，因为中国目前这个房价呀，这个医疗呀，这个教育呀都很高，还有这个幼儿园建设都不跟不上。中国年轻人正处在一个生得起但养不起的时代，如果政府无法创造出有利生育的环境，提供配套措施，即便在未来全面开放生育，恐怕也是官方一头热但社会舆论反应冷淡。公视新闻王博文编译。感谢您这星期的收看，下星期同一时间全球现场漫游天下，我是李小茹，我们下周再会。